能大能，又有啲咩得罪你要打我仔啊？咁边系打啫？喂，大大嚟锡佢个兔仔啫嘛。点解啊，大佬及？姜 B， 乜你唔记得上星期啦咩？大佬大佬，今次嚟到泰国，我专程揾咗个泰文老师嚟教你几句泰文。大佬及，你想学咩泰文及？求其教几句咪得咯。泰文呢易学难精，不如我哋由基本发音学起先啦及。使鬼咩姜 B， 是但教两句俾我落级玩咪算咯。啊，由我件衫颜色讲起，啡色点讲？是冷淡。老师，我拎个心出嚟跟你学，你就话是冷淡，会唔会太黑人啊？我原本仲谂住打本俾你喺埃及利亚开间泰文学校嘅，而家唔使谂啦，乖乖地，白色泰文点讲啊？屎桥！喺埃及利亚开泰文学校点会系屎桥啫？白色嘅泰文真系屎桥啊！算我啦，食件鸡先。我只臭臭鸡咧，呢只鸡窿到咁嘅样。食完肯定屙到七彩，你话系唔系啊？系，你赖屎，你赖屎啊！大佬，你唔会真系赖咗啊嘛？好嘢啊！人讲你就信，你话系咪抵佢冇头发啊？老师，大脑壳，其实呢句系指彩色啊。咁啦，我都够钟换裤啦。老师，下次再玩一个，走啦，拜拜卡。冇味啊！点解佢会知嘅？大佬，嗰次我真系冇心踢爆你噶。你唔好再解释啦。咁泰文真系我问多你一句泰文，咪玩嘢啊！下次再嚟玩泰文点讲？吓！下次再嚟玩嘅拼音系咁。如果你系姜 B， 你会选择答定系唔答呢？喺 comment 位置留低你嘅答案。下星期故事待续。